妈，你不要走，我不能没有你。我从此不再是你的妈妈，他们才是你的亲生父母，你跟他们走吧，别再跟着我。你才是我的妈妈，他们都不要我，把我扔掉了，是你把我养大，你就是我的妈妈。你不要走妈妈，宝贝，我是你的妈妈，以后我会好好对你的。我才不要你这妈妈，你走吧。